管子又称毕力，源于波斯，盛于唐宋年间。宋朝末年逐渐流传于民间，在2000年前的西汉时期，毕力已经成为新疆库车一带西域各民族通用的乐器，当时以秋兹古乐最为出名，在唐代的许多古籍中都有毕力源于秋兹之说。毕力在古代有着多种形制。大臂力、小臂力、双臂力、七臂力、桃皮臂力、柳皮臂力等等，无论在制作材料的选用，还是尺寸长短以及音高、音色等方面，都有着较大的差异。材质多为竹制。也正是在唐朝年间，这个乐器被更多国家地区的百姓和皇室贵族认识、喜爱，并得到了广泛的传播，比如日本、韩国、朝鲜等国，在日本古都奈良东大寺的正仓院中，珍藏有唐代的制品和唐代的十字谱，至今是日本雅乐、韩国宫廷音乐的主奏乐器。中国境内的图像资料也描绘了管子在唐代宫廷中使用的情况，到了宋代，毕力被称为头管，可见其地位。明代出现了用木制作的头管，形制也是前七后二，九孔，以炉为哨。到了清代，管已经成为中国北方人民群众喜爱的常用乐器，形制也发展为前七后一的八孔管，通称为管子。接下来大家看到的，首先是河北大管，代表人物杨元亨、胡之后。现在大家看到的是京西大管。沧州大管、山西小管、冀中笙管乐的屈家营的小管子、北京智化寺旭增师傅生前用的智化寺九孔管，这是双管、广东喉管，其他不同形制的管子。现在大家看到是彭修门大师和广播民族乐团的老师们共同改良的加键低音管和中音管。接下来我们来听一下毕力和管子的两种乐器的音色上的相同和不同。通过刚才的音频的比较，大家可以发现二者源于同宗，所以音色上有很多相似的特点，时而高亢清脆，时而哀婉凄凉，都是通过对芦苇双簧哨片的嘴唇及气息的控制来吹奏，擅长营造一种圆润不断、委婉起伏的音乐氛围。不同的是，近几百年来，毕力的乐器制作材质并未发生质的变化。而管子却在勤劳智慧的中国劳动人民的努力下，不断地进行着演变、改革、创新。相对我们现在的听觉和感受，管子的声音则显得多了一份文化的内涵和底蕴，既有中华文明饱经沧桑、有容乃大的高贵品质，又具备了现代泱泱大国的奋勇前进、百折不挠的民族精神。管子的演奏技巧是非常丰富的。除了一般经常运用的打音、电音、颤音、滑音、六音、土音和花舌音外，
还有特殊的打音、跨音、涮音和齿音等。首先，我们来了解一下几种简单的技法。打音呢，就是使用双指或单指有弹性的扇打发音本孔及其下方的音孔，对所发的音来进行装饰，它的效果是这样的。这是打音，我们再来了解一下电音的演奏方法，就是在吹奏本音的时候，急速的开放其上方的音孔，对发音进行装饰和强调，使这一发音带有突强的效果。好，大家看到没有？上方的音孔。六音的演奏方法是以指法的方便和可能为条件，由发音孔向低音方向急速地奏出一连串回转音，它的效果是这样的。颤音又称雀儿，管子上的颤音主要分为指颤音和齿颤音，特殊的情况下也会使用到 B 颤音。指颤音的时候要注意抬指时，手指伸展与伸缩的力量均匀，避免僵硬紧张的运指动作，使手指处于一个半僵化的状态。正确的颤音应该是这样的，这是指颤音。接下来我们来听一下齿颤音，牙齿的包住这个嘴唇，连续下压的这一个动作。使音高连续不断的发生变化，产生犹如雀儿的颤音效果。大家注意到没有？指颤音是运用抬指动作，不同音高发于不同的音阔，而齿颤音则是在同一音孔用上牙的压力来改变音高，更富有人声演唱中的颤音的效果。好，我们接下来看一下管子的滑音。管子的滑音呢，主要分为上滑音和下滑音，还有回滑音。上滑音的演奏方法是唇控，哨片位置由浅到深，同时根据旋律本身的速度、音高要求，手指逐渐抬起。这是上滑音，下滑音的演奏方法是唇控哨片位置由深到浅，这是相反的啊。刚才那前面是由浅到深，由深到浅，手指利用指端关节逐渐的关闭指孔，呼气量逐渐的减少。这是下滑音。吐音其实，在很多管乐上都有啊，但是我们要注意吐音的舌头的位置很重要，状态呢要松弛自然，微微抬起舌头向上，迅速的弹击哨片的下沿儿，注意位置和力度都对吐音的清晰度和音色产生影响。我们先了解一下单吐啊。这是单吐，双吐的话，吐哭吐哭。这是双吐。好，吐音就给大家简单的介绍到这。由于时间关系，管子的演奏技巧只能为大家介绍到这些。有兴趣的朋友，欢迎找专业人士进行进一步的学习和研究。接下来为大家介绍的这首作品，是我根据非洲几内亚民歌移植改编的几内亚舞曲，乐器中分别使用到了高音传统管、中音加键管、低音加键管、背低音加键管，请大家欣赏乐曲的片段，可以对不同类别的管子在乐队中合奏的音响效果有一个大概的了解。
再来为大家简单的介绍我创新发明的新型可快速转调的变调管子。通过机械装置的调配，让乐器根据音乐需要的时候灵活的抬升和降低管声，来达到迅速升高或降低小二度的效果。该发明于2020年3月通过了国家专利局的发明专利证书。就是我现在手中的这个乐器，好，等一下我给大家简单的演示一下啊。著名作曲家赵继平先生的丝绸之路幻想组曲是以盛唐文化为背景，通过秋姿舞等五个乐章展示出长安至西域一路的万种风情，是近年来丝路题材的一首精品之作。下面由我来为大家做一下第二乐章古道吟的示范演奏，钢琴伴奏曲大卫老师。Thank you.
接下来为大家示范的是第五乐章秋兹舞。新加坡大会堂进行的 Take Five 的即兴演奏现场片段。管子这件古老的乐器发展至今，既经历了唐宋时期的美名远扬，
也度过了宋代以后的沧桑没落。乐器的发展脉络和我们伟大的中华民族命运有如此多的关联及相似，甚至一度濒临抢救保护这件乐器的各种声音、文献资料的窘境。虽然中央音乐学院作为最早开始挖掘保护这件瑰宝乐器的基地，做了大量传承弘扬的工作，不过和其他中国民族器乐发展和现状比较，还是显得滞后的。这就需要更多从事这门专业的演奏者，不仅要继承前人的成果，还必须进行更多新的、大胆的开拓创新。不光是表演形式、演奏技巧上的与时俱进，作品的高度和宽度上也应追求更高的层次的发展和传承，创造出更多符合时代气息的好作品、好声音。